輕露鋒芒，招人妒忌。我係子琳，今晚嘅藥方係自身收穫同眼界，唔好隨意向外人張揚。年輕時取得少少成績，就急於同身邊人分享，渴求他人認可。歷經是非先明白，若你習慣展露自身優勢，就會惹來旁人暗中妒忌，刻意製造阻礙。若你經常公開生活嘅喜悅收穫，就要學會低調，避開中意搬弄是非之人。世間大多口舌紛爭，都由過度炫耀而起。兩個人能夠安心相交，唔係互相攀比，而係懂得欣賞彼此。彼此低調上手先係緣分，一味炫耀只會招來覬覦。難道隨意展露自身光彩，唔會引來暗地之中嘅算計？我係子琳，臉藏鋒芒，低調處世，點個訂閱，願你從此百毒不侵。